休息一下，走了大概七八公里了吧，看一下，这是一个休息的地方，四周森林环绕的那个下面全是绿紫色的，过来拍一下。感受一下，今天只有一块电池啊，我现在手里面，这样看着多好看。这专门辟了一个地，可以走进来了看的。哇，这还有好多那个白色的，嗯。然后到处都是，长根下来看一下，你看一根长得多长。这个它的叶子倒是很像韭菜啊，好像韭菜。嗯，野生的风信子，四周全是的。远处越往远看的话，那个紫色的就越浓烈。这是主干道的旁边，好多人啊，然后路的路侧下面就是大面积的紫色的小花，蓝棕花。前面又是那个新型的，我们里面绕了一大圈嘛，又走回到那个新型的中心那儿，我们准备往回走了。你看这路两侧多漂亮，这个主干道上面多少人哦。让我来环顾一下四周，现在地上这石头路就是我们过来的路，要从这条路往回走，这条路 不允许骑马进入，它的这种森林里面的路会风的类比较多，自行车或者来用电动自行车往里面走。已经走出森林了，这是这一段衔接的路，旁边这一片开阔的草地，这个是当地人的这个小牧场啊，可惜一只动物都没养啊。远处那个山包包里面，这片大片后面都是森林。我们来的时候这车停在这儿，现在也没有多呀。哦，来多了一辆房车。后面那个车位当时是空的，现在好像没多几辆。这风刮的，今天还是很凉快呀，这风，要不然就觉得热了。我们刚才就在这个草的这片草的后面的树林那一块往那边走的，哎呀，走了两遍。哎呀，我们的车现在对着太阳了，我的大风挡对着太阳，里面得多热呀！只有那一条路出去吗？这个是正规的停车场，左边这个是临时人家牧场开出来的，人家辟禁止，只在特殊的时候才给，这是出境。这两辆斯柯达明锐的旅行，一辆老款，一辆新款，这是标志 pattern 了，然后大毕加索，然后那辆5008。哎，我们旁边的车换掉了吧，换成那个小怪兽了，那个巨客了，这巨客感觉是高版本的啊，车的并没有多，你看那个房车刚才我们看到的开上来的，这个普锐斯